备就绪，我们准备出发了。Let's go， 走走走。看看我们，出发了。老太太漂不漂亮？出发了。今天是周一，车多人多呀。我刚才捎带着一把核酸做了，今天是全民核酸的日子。买了这些个海鲜，车还不好停，在前面停着。我车在前面呢，看到了吗？打个双闪。我车在这儿停着呢，赶紧走，赶紧走。哎，等我。我们到啦。今天肯定好，周一人不会太多。他们去停车，我先下来了，视察一圈。我们看看想把天幕搭到什么位置。今天的天气太成全人了，但是有点热呀。星期一来度假，人少，很舒服。找一个最佳位置，我就觉得这个位置就挺好。这个树的附近这个位置，而且这个草坪这地比较平稳，比较平，没有斜坡。他来了，他来了，雄赳赳气昂昂的就过来了。我们找好位置了，就停到这儿了。慢点开，慢点开。摘钩了。哎，真热。上哪儿？这个你来啊，这个我使不上劲。我们选了一个停车位，给你看一眼啊。它这儿没有多少车，是一条环路。对面这个小木屋有水，可以上卫生间，两边是洗手的，中间都是卫生间，位置不错吧？完了，这个门子我们转了个个儿，一开始是冲外的，刚才掉了个头，门正好下来以后，这是一条小路。就进到它这个中心的景观地带了，看到没有？不错吧？我们找这地儿，现在整个这个区域在喷淋浇水呢。这个是我们提前预定的一间房，开这一撇行了。你看，小房间挺温馨哈。他说的咱们这个床垫得好，你近视一下去，让他通风啊，把这个留着纱帘就可以了。对，怎么样，老太太？挺好啊，这里面。啊，今晚这个给你住了，闺房，你的闺房，干不干？干不干？干不干？咋样？挺好。得劲哈。你可以，你那鞋脱，你可以进去，你看床感受一下。哎呀，这不错呀。完，你动一下那个椅子。我怕他不会，我去吧。啊，你去，我不是。你鞋好脱吗？看看，你把这就派上用场了，这必须的。是，要不为啥要买它呀？这车挺好。对呀，很省力。哎呀，一点都不费劲啊。走喽。吧，来开干吧，立功。很多活呢。不是，先生，就说拿它去。中间那支棍吗？我先把它他要拆开。他要插。哎，然后把你后边这个凳子放在脚上。放哪个脚上？来了。哎，等上点，一会儿就过去了。等一会儿吧。然后我给它闭到哪个脚上？闭了吧哈，是不是够半小时了？来，凉快啊！你看它浇湿。哎呦我这蚊子！你为啥要穿个短裤呢？我不理解。凉快啊！换去吧，不行，真受不了啊！咬死了，简直！我还是比较有心眼儿的，思来想去，短裤不能穿。对，你这对，对吧？啊，这对，坚决不能穿。一个是防晒，再就是防蚊
那个刺激。有，你不先给他说上就好了。美女。我们一直在布场，像那个蚂蚁搬家一样，一车一车一车往回运，接着再运去。露营啊，环境啊，各方面都不错，挺累是不是？还没搞完呢，又来一堆东西。啊？看我们家老佛爷在这一坐，怎么样，热吗？不是，我喝着茶了。哎呀，真是！不是，这花怎么干不扯叶的？干花的，还干不扯叶的，还这什么语言呢？这是？我喜欢鲜花。说的对。这叫永生花。我那边先简单摆摆。不错。感觉到了吗？现在是下雨的状态，但是估计一会儿会过去。来呀！一切为了享受这美好的时光哈，大家一致努力哈，把我们的这个给大家看一眼，怎么样？老的、小的、老中青三代，我们齐心合力。哇，你来了，看看这我们东西太好了，是不是？各个区域哈全部摆好了，我们准备真的是开始了，享受我们的这个美好时光，太好了。这边都是烧烤的饮品，这个大家单独介绍一下，我女儿做的杨梅汁，里边带果肉的。这是我昨天晚上做的面包，还有甜品。这个小区域给大家晒一下，都不想吃了，就想看着，太漂亮了。哇呀，小飞机在飞。这个很管用啊，在家充好了电，拿到这里边来，一直在吹。看后面的这个景观。等我啊，等我啊，慢慢吃啊，等我啊。我给你夹一个呀，不夹了，不夹了。现在的阳光正好过去了，不那么晒了，特舒服。发发呆，望望天儿啊。